要不这样吧，我们陪孙大圣一起去，要真是他干的，我们让他把你师父放出来，哎，不就完了吗？啊，你们可说的是真心话？哎呦，再也不敢扯谎了，再也不敢扯谎喽。啊，好好好，那就把轿子抬到这里来等着。是，快去。是是。公主，他可是凡人呐，经不起的。不碍事，我会让他醒过来的。来，吩咐下去，准备婚礼庆典。今晚我要和唐长老成亲。真的？恭喜公主！我去告诉大伙儿去。好，公主要和唐长老成亲了。这给你，这我拿。这个你不能拿，那为什么不能拿？这是观音菩萨给师傅的，你不能拿。哎，那我拿这个。这个你也不能拿，不能。师傅还有用呢，你给我，给我呀，给我。俺老孙回来了。啊，大师兄，大师兄，你可回来了。嗯。你们在干些什么？你要再不回来，我们兄弟就。啊，又是你！哎呀呀呀呀呀！哎，你这个夯货，又忙着分行李，是不是要回高老庄？哎，师哥，你不是要妖精给吃了吗？你怎么还活着呢？你什么？啊，你还有理？我叫你动不动就散伙，别打了，过来！哎呀，又是你这呆子！好师哥，你别打！你散伙！哎呦，你散伙！大师兄，别打！大师兄，算了吧。这个呆子一点心思都没有，整天想回高老庄。哎，人家说说也没真走，是不是？啊，你还狡辩！哎，别打了，我将功补过还不行吗？快快收拾行李！收拾行李，收拾行李。哎呦，呆子，谁让你干了？快去牵马到狮驼城去救师傅去！哎哎哎，狮驼城，一段无来，一支歌，一个一无情一段，采君当春水。君常在。
快点！赶紧擦坐轿子，让我们走着。嗯。公主，你是谁？这是什么地方？这里是狮驼城，我是这城的王。我不认识你。你不认识我，我可认识你。公主，我早就知道你了。你为什么要把我弄到这儿来？为什么？因为你长得太美丽了。公主，我要你做我的王妃，我要和你成亲。和你成亲？休想！公主何必动怒呢？你不是逼着唐僧和你成婚吗？那又怎样？哎，公主，你好好看看，我美丽的公主啊，难道我还不如那个和尚吗？报告大王。嗯，什么事？大大王和二大王来了。这会儿来了？他们还带了三个和尚，一个长嘴大耳的，一个灰心脸的，一个尖嘴猴腮的。嗯，那是唐僧的三个徒弟，我得去看看。他们到哪儿了？他们到城门口了。嗯，来呀。大王，扶公主到后殿休息。是。公主请。哎，来来，哎，到了，哎，落轿落轿落轿，哎，落轿，哎，好，哎，快，哎，来请，哎，这边，哎，慢点啊，哎，到了。大哥还不动手啊？好个妖精！
二哥，怎么你想成佛呀？啊，哎，成佛有什么意思啊？还真不如我们兄弟这样自由快活呀！对对对对，好，来来来来，咱们喝酒。对对对，喝酒，喝酒，哎，咱们坐下喝，坐坐坐，来，哎，这次三弟捉了唐僧师徒，可立了大功了，哎，对对对，咱们同三弟干一杯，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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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，干，来来来，干干干，哎，来，我给你倒上，倒上，倒上，哎，大哥，三弟还纳了孔雀公主，真是双喜临门呐。啊，艳福不浅呢！是啊，这兄弟们也得多喝点。你放开！你快点，干什么？要干什么你呀？我们大王说你皮太粗糙，怕不好煮，叫我们先把你扔到水缸里多泡上一泡，然后再蒸。走，你以为猪爷怕泡啊？啊？我怕泡啊！啊！哎，那你还嘴硬？来啊，把它扔进去！扔，扔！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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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让它泡着。师傅，悟空，你在哪儿啊？我在你帽子上呢。你怎么到这儿来了啊？悟空，沙僧和八戒他们在哪儿啊？沙僧给捆在那边了，八戒被他们抬走了。会不会抬出去吃了？不会不会。悟空，悟空，你快想办法救我们出去吧。师父放心，我正想办法呢，你在这儿待着，我走了。悟空，悟空，什么？阎王爷叫我来拿你下地狱的。啊，你是无常鬼啊？正是，让我先把你锁上。哎，慢着，慢着，慢着。我是唐僧的徒弟，是西西天取经的，你能拿我下地狱吗？正因为你去西天取经的意志不坚定，凡心不改，不能取得真经，才让我拿你下地狱。再派别的人去取经。哎呀，胡长老爷，你别急嘛啊！哎，阎王让你三更死，谁敢推迟到五更啊？啊！胡长老爷啊，哎，我的大师兄是孙悟空，他跟你们的阎王是老交情了，我让他跟阎王爷说说，宽限宽限啊。那你的大师兄在哪儿呢？我的大师兄，他在哪儿呢？说呀。哎，我大师兄他会来救我的，他会来的。哎，不行不行，你现在就得跟我走。哎，无常老爷，无常老爷，我这儿有银子是孝敬您老人家的。有银子？银子在哪儿啊？拿出来我看看。你把我绑着都不方便呢，银子在我怀里的呢。啊，在怀里。呆子，你瞒着师傅藏私房钱。啊，你是？你不想看看我是谁吗？啊！啊！太子弼马温，你不来救我，你还来诈骗我的钱财！别嚷，别嚷！你都什么时候了？你还拿我算呢？我就那么点钱，全让你给诈骗走了。我就是来救你的，别嚷！救我，救我吧！还变个无常鬼来吓唬我！
你再嚷，我就不救你了。猴哥，哎，快把绳子给我解开吧，我的手脚早麻了。好，好，好。嗯，起来，八戒。八里桶。哎，哎。大哥，公主请用。公主，公主，我敬你一杯。啊，公主，你怕我会加害于你？公主，请看。公主，我对你是一片真心呐。大大王和二大王有请。知道了，公主好好歇息，我去去就来。好好伺候公主。是。快快拿，走，快走，走啊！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大王说了，猪八戒不好烂，放在最底下蒸。不好烂，剥了皮不就好烂了吗？哎呀，剥皮多费事啊，那苍蝇滚头不就熟了吗？这个妖精是个外行。大师兄，你说什么呢？但凡蒸东西都是先从上面熟，他说八戒不好蒸，放在下面不是外行是什么？对，头儿到底先蒸谁啊？别听他废话，就蒸他，就是他，来，等他。哎呦呦，还是先蒸他们吧，我一蒸就烂了。八戒，八戒，哎呀，哎呦，哎呦，头儿下一个是谁呀？这个，这个，走，快！悟净，师傅，你放心吧，不碍事啊，师傅。悟净，放心吧，师傅，别怕。干好了，干好了。啊，该他了。啊，这个，小心一些，啊，让他又跑掉了。是是是，好，快快快，快过来。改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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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把唐僧也抬上去。是，来改杠改杠了，改上，准备上火。上火！师傅，师傅，我怎么办呢？哎呀！快点烧，快点烧！小偷来了！悟空，快点烧，快点烧！师傅，怎么办呢？师傅，哎呦！您怎么来了？我有急事找你。有什么事？不着急，不着急，坐下说。你这人慢慢说。我来不及跟你细说了。怎么了？那妖怪把我师父放在笼屉里给蒸了。哦，有这种事儿？你快弄些冷气到笼屉里，保我师父不死。
走，我们这就走。快走。多弄些冷气进去，知道吗？啊！沙师弟，二师兄，怎么突然就凉快了？是啊，刚才热的不行，怎么又凉了？这个啊，八成是龙屁漏气了吧？不，准是那烧火的换班了。嘿，管他呢，反正今天没死啊，是咱们的运气。咱们是没事了。那师傅怎么能熬得过去呢？师傅把这蒸熟了吧？啊，师傅，怎么没动静了？师傅，还在说话？火不够大，快，添柴火。公主，良宵难得，你就从了我吧，公主啊！哎，大王，我还有话对你说呢。哎呀，有什么话以后慢慢再说嘛！啊，公主，来，慢。我好歹也是个仙界的公主，大王，你怎么敢这样？有话慢慢说。大王，我还不知道你的来历呢。公主是怕我辱没了你吧？好，我就告诉你，我是西方世界金翅大鹏雕，和你孔雀家也有亲缘。那西天如来佛祖还得管我叫声娘舅呢。你既是大鹏神雕，为何还要吃着过路的和尚呢？公主，他可不是一般的和尚，他是东土大唐皇帝派去西天取经的。那又怎样？那南战不周，众生愚蠢，多杀多争，我如来真经岂能传给他们？那你也不能吃掉他们呀。公主，那唐僧是金蝉子转世十世修来的好人，若吃他一块肉，能得长生。你还不是长生不老之身吗？我当然是了。那你就应该慈悲为怀，放他们一条生路啊。公主，我不吃，迟早也是我那两个哥哥口中食啊。师傅，悟空，是你吗？我来救你来了。哎呀，你可来了，我把那帮小妖精打发睡觉了，咱们走吧。走。走，师傅，快走。快点，师傅。八戒，快走。快点。公主，你就从我吧。
快追，快追，快点，快点，快追，快追，快，快追，快，快追呀，快追，快追，快追，快，快追，快追啊！八戒，你怎么了？哎呀，师傅，这都跑了一夜了，实在走不动了。啊，是啊，师傅，这天都大亮了，我们就在这儿歇会儿吧。悟空，跑了一宿了，马都累了，我们歇会儿吧。好吧，师傅，那就歇一会儿吧。哎，八戒，师傅，师傅，哎，妖猴打里头，打里头，哎，是要和我辩理，如来爷爷，你要真心传播经文，就该叫人把经文送到大唐去，不然叫俺老孙送去也行，岂不省事？何必叫那唐僧不远万里来取？哎，可怜那老和尚，跋山涉水，不知受了多少苦，如今路过石驼岭，不是老孙护着，早成了那妖怪下酒菜了。你说这到底什么意思？你说，不说清楚我就不走了，不走了，不走了，不走了。这猴头倒编排起我来了。不是老孙编排你，实在是你和那妖怪有亲呢。当初混沌初开，万物生灵，有飞禽走兽，走兽以麒麟为长，飞禽以凤凰为长，凤凰生下孔雀和大鹏，孔雀好吃人，曾一口把我吞入肚中，我刨开它脊背，来到灵山，我本想取他性命，众仙说我若伤害他，有如伤害生身之母，故而我将他留在灵山，封为佛母孔雀大明王菩萨。啊，原来那妖怪是你亲娘舅啊。也可以这么说嘛。好啊，哼，你亲娘舅吃我师父，还说跟你没关系，你得还我一个胡乱师父，要不俺老孙嘿嘿跟你没完，就不走了。猴头，不要放刁，
我就还你一个原模原样的师傅。啊，这还差不多些。慢。啊。文殊普贤二位尊者，青狮白象是你们的坐骑，二位尊者就将他们收将回来。遵旨。多谢多谢。大胆猴头，还不下来和我一战！孽畜，哪里走？饶命啊，饶命！说，唐长老就被关在那里面。哦，啊，这不把师傅憋死了吗？这，哎呦，哎呦，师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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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慢点。师傅，多亏这小女子指点，才救了师傅。请长老饶恕冒犯之罪。多谢公主大救。公主，这哎，公主，公主啊！哎，跟上。前面有水声啊！啊，是啊，我老叔子耳朵大，被遮住了，什么也没听见。九师傅耳朵好，哪有什么水声啊？不是我耳朵好，是为师确实渴了。啊，是啊，走了半天了，早渴了。哦，哦，师傅说的对，果然有条大河。啊，真有河呀！哎，这，哎呦，二师兄，师傅，我给弄水去啊！哎呦，哎呀，这袋子不喝饱了才不会回来呢，师傅。哎，嗯，干嘛呢？没完没了！你这该死的猴子，你使的什么障眼法啊？
你不让我喝水，也不让师傅喝水啊！你，哎，是师傅啊，这都是那猴子弄的障眼法，他不让我们喝水呀、啊！那个，这水怎么是黑的？这家到了染缸了吧？嗨，什么染缸啊？这都是他捣的鬼，他成心不让我们喝水。你别听他胡说八道，我几时捣鬼了？他不捣鬼，这水怎么是黑的？呆子啊！你这，哎呀！悟空，悟空，这水明明是蓝的，怎么到了这里变成黑的了呢？师傅，你放心，俺老孙去瞧瞧啊。方圆几十里都是黑水，四周也没个界碑，不知是条什么河。那，哎，管它什么河呢？反正一口水也不能喝呀。呆子，你过来。哎呦，还是不是我搞的鬼？不是，猴哥，不是。悟空啊，过来。嗯，悟空，这河有多宽呢？怕有几十里。几十里？是啊。二师兄，我看这条河呀，跟我那条流沙河差不多宽呐。哎，这河算什么？我一跺脚就过去了。哎，我要是腾云驾雾，也能过去啊。二位师弟，你们知道俺老孙水上功夫不行，既然你们两个有神通，看谁托师傅过河呀？啊？他行，他行，二师兄，他行，你行，八戒，行啊，行，八戒，你行，师傅，师傅，八戒，你来托为师过河吧。我，师傅，不是我，八戒，我不托你过河。常言说呀，托凡人过河重如山。我要真托师傅过河，恐怕连我老猪也给坠下去了。哎，沙师弟，要不你托师傅吧？大师兄啊，我也不行啊，我怕把师傅掉进水里去啊。嗯。哎，师傅，师傅，你们这三个，平素里本领不小。能腾云会驾雾，怎么今天连驮我过个河都不行了吗？我看呀，你们也都是懒惰了。你们不愿驮我，我自己趟过去。哎，师傅，这怎么行？不能趟啊！您不能趟，不用你们管，我自己过河。这河太宽了，师傅，太宽。行了，哎呀，师傅，别吵了。你们看，前面有个摆渡的。船家，请你快过来。师傅们，有事吗？贫僧想要过河去。我是打鱼的，不是渡船，不渡人。船家，我们是上西天取经的和尚，你就渡我们过去吧。船家，你快过来！过来，过来呀！好了，这下好了，连水都有的喝了。对呀，船家，有劳你了。来了。不行啊，你们人多，我这船小，装不了啊。老人家，你不用管他们，只把我渡过去就行。师傅，你不能去啊！怎么了？师傅，你不能上这条船。为什么？嗨，刚才茫茫河面上连个影子都没有，突然冒出条船来，一定是妖怪变的。什么？你这位师傅说我是妖怪啊？
我不渡了。哎，施主，船家，你不能去。哎，这我怎么？我渡了。师傅，施主，施主，你不能走啊！师傅，你不能。悟空，你们几个不愿意驮我过河，这位老人家好心要渡我过河，你们又不让，你们这是……师傅，你哎呀，你给我躲开！你听我就是要过河呀！哎，躲开！师傅，师傅。哎，大师兄啊，你眼睛花了，哪来的妖怪呀？是呀，哎呀，保护好师傅，快去！对，师傅，您坐好，起风了，小心点儿，坐稳了。哎呀，这师傅步步该塞，又被妖精捉去了。哎，师兄，啊，好大的一阵黑风，是这阵风把船给刮翻了吧？不是翻船，刚才俺老孙见那撑船的有些妖气，不是正经人，才不让师傅上船。师兄，师傅生气了，不听人劝，有什么办法呀？哎，归江。在。去把美人给我请来。是。就是这妖怪弄的风，沙师弟，把师傅捉走了吧。师兄，不要紧，你在这等着。我下水去找师傅。哎，沙师弟，你不能去啊，这水色不正。不要紧，这比我这流沙河怎样？去的，去的。沙师弟，身体好些了吗？大王，好些了。我今天有一件大好事要告诉你，美人儿，你一听啊，保管身轻体健。是吗？当然了，来来来，跟我来。请。师傅，你不能动，越动越紧。八戒，你怎么样了？师傅，你说我能好受吗？上不来下不去的，我能好受得了吗？师傅，这都怪你呀！当初你不听大师兄的话，就不要一上船你非上船，这下上当了吧？哼！哎，八戒，哎！